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晴。就在前几日出了一个新闻，讲咱台湾的查甫有影失开，台湾关精8成红三省，讲是台湾查甫失精神，生活方式、饮食啊，甲各种方面拢有原因，也是女性嘛，就要斗阵来扶持。咱今仔日专家学者医师斗阵来讨论。首先介绍现场的来宾，头一位生殖中心创办人，嘛是医师詹启瑞詹医师。主持人好，大家好。那么第二位是汉医师王平金。主持人好，大家好。那么第三位是职业律师陈明秀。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陈明秀。那么第四位是营养师李家辉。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李家辉。咱继续来看卖，这到底是安怎一回事？咱修法呢，修到这人工生殖法，未来呢，无结婚的女性甲女性的同志婚姻当中，有机会会当适应到人工生殖法。那么专家预估，未来呢，每年照精生囝的需求呢，会大大增加8倍。建议政府要提高关精的这个营养金，对8000提高到12000块。经过20多年人工生殖法修正草案，会搁再来修法，未来单身的女性同婚家后，渴望纳入人工生殖适用对象。国内卫生情专家有估，未来每年照精子生囝女性大约2500人。虽然照精子需求真悬，不过是不上可能出现真欠精子的情形。我觉得我会，如果他是可以帮助到他们的话，我觉得我会选择去就是去支持这个议题。如果这捐精捐出去，假设这个小孩子未来出生在一个不是很幸福的家庭，那我其实就某方面而言，我可能会有点 guilty。依照现行卫福部国健署规定，年满20岁也别满50岁男性，无遗传也是传染疾病的人，经过医师评估，就使申请捐精子，营养金补助上悬8000块。也不过医师讲，台湾捐精子人数原本就无多，其中超过8成捐精子的人，因为病眠无困、欠缺运动这生活习惯，造成精虫品质合格率较低，所以呼吁政府提悬这个补助到12000块，希望让健康男性较想要捐这精子。对他表示他是一个善意的第三者，对不对？应该是这样。你想他多了8000多12000，他就会怎么样吗？变富翁吗？不会吧？台湾的8000块，以国际来说已经算是蛮多的，而且我们其实是以补贴的方式，补贴像营养啊、交通工时损失等等，它不是报酬性质。国健署强调，现行捐精子相关费用不是社类性质，而是用来补贴这捐精人营养费用。金额甲世界各国补偿费差不多。未来法规若扩大人工的生殖对象，确实有可能提悬需求。会继续来收集实务运作情形，随时调整相关配套做法。记者综合报道。看到这个新闻吼，真侪男性的朋友可能感觉厌亏，敢有影？他当然吼，詹医师一来吼，我就是甲问。是迄捐精的男性，红三省还是整个台湾男性？无，詹医师甲我一回答讲是全球性的啦。你讲互咱听，是安怎？这是全球性的问题。其实人的这个精虫呢，我们过去10年伫北医做一个研究，大概每年精虫的数量是以50万在减少。那正常的精虫呢，大概差不多是每cc4000到6000万，所以你其实50万的话，10年就少500万哦，也是相当可观。哎呦，但是起码差不多每cc有2000万都不错了哦。真好笑啊！对，我年轻当医师的时候，那可能都4000、6000万每cc，现在跳到包括这个 WHO 也通给千秋山，对，差不多2000万就已经。然后每年有50万在减少，这个在欧洲、在台湾都一样。是甲经济环境，就是讲敢若较发达的国家，大家精神压力较大，才有，还是讲普遍性？我想这个让你环境不改好，譬如说上面塑化剂啦、带凹锌啦，哈，这些都很多。你看像那个北投不是有焚化炉，喷出来都是带凹锌。那些环境荷尔蒙的话，就会到女性的话，女性生殖就会变差。
那男性的话，这个精虫又会不好，所以我想这环境荷尔蒙影响让你生殖非常非常巨大。所以唔那是男性受影响，女性啊受影响。没错。哦，所以观众朋友我唔是特别的，包括男性提出来包括那个什么婴儿奶粉啦，还有这些 cosmetic 那美容那些黑龙中塑化剂啦，还有饮料，的拖椅、囡仔儿童玩具那些都塑化剂，所以这个是隐忧啦，对咱全世界海洋也是啊。意思这东西有确实的这个实验，有证据的嘛？对，我们都做研究啊，那国外很多文献弄。这有法度啊，这就都无法度补救嘛。所以尽量能够补救的方式就找詹医师咯。那当然还有一些这个比如说高热高温那还有一些病理，譬如说经手静脉曲张，我们这个搞完的时候落在外面，它就要低1度到2度，那体温是37度嘛，在外面大概35到36，比较纳凉，知道吗？叫通风，所以精子会比较。太热的话，让它烤炉烘个几年，活动力拢歹去，数量会变少。所以咱来看讲这顶头有写，他詹医师就讲化学物质，内分泌的干扰物的日常生活中的塑化剂加这个香薰 A 这小等咱过来讲，这香薰 A 是啥物件？农药这咱唔知，荷尔蒙系统影响着精子的这个发育，甲肥啦、饮食啦，这免讲。太多了。这一般咱这个，尤其咱台湾人真爱饮这个饮料。对，黑龙是有很多那个 7 很多饮料，它就因为塑化剂会把东西变软，像玩具那太多了。这个哇啉酒混酒都免讲，直接 direct 直接应用的咖啡是少量会增加活动力大量也是不行，精子的这活动力会变差。咖啡呢，就要吸解是 OK， 那种刺激的，对，它会变好。但是你来啉过量，那就无去。对。这就要注意过来环境的这个温度过热。对。你家己穿的衫裤啦，是平常时爱在注意。牛仔裤不能穿太紧，太热了。这嘛是所以有时候你驾驶像自行车司机给人家司机。温点手。天天翕掉。好，那个烤箱那个是不太好。这嘛要注意空气污染他有讲的 PM 2.5甲精子，这真正这看起来我这出这溜滑梯呢？溜滑梯，这出落去所以这摆找詹医师的，那是你听讲还有外国人来找到这来。不少了，因为咱台湾的这人工生殖这个成功率做得袂歹，所以很多外国人会来。无啦，詹医师你来免讲，你这台湾有名的，世界有名的小等再来回头来看看要来补救。但是咱听汉医师的讲法詹医师，那对汉医来看，咱是安怎来看待这个不孕呢？好，主要啦咱汉医来看啦就是讲我爱看你分男性跟女性男性同款，咱就爱看伊的精子精液伊的状况是安怎搁有一个最重要的是性功能你若是性功能有问题，这个那你要自然受孕嘛是做困难的女性的话呢，女性阮就是中医会看你的卵子的部分甲你的子宫的状态安怎咱有相对应的中医的方式，会当辨证论治。咱用把脉看舌头，看你的面相甲问诊，我们四诊合参，安尼去总结一个你身体的状况然后再对应现代医学对一些中药的一些研究我们有认为一些中药有一个中药对男性的精较好对女性的卵子较好我们去做一个这个调理安尼所以其实我们现在中医在人工生殖上面是起到一个比较协助的作用我们大家去生殖中心接受人工生殖的一个疗程的时候，同时其实我们中医可以在这之前介入提供一些协助给一些辅助这样子。有用药补，有食补。对。譬如讲中医是分较济啦食药是一个，搁有针灸用姜，搁有用艾草
用烘的，哦，互你烧烧，互你烘的，哦，这歹势，是烘倒位？烘你的穴道。哦，刚才有甲惊，哦，穴道啦，吼，对对，是烘穴道，所以咱是对整个人体来做斟酌。是，哦，但是一个整体安尼。王医师，你有感觉最近，譬如讲这10档，你行医超偌久的时间？差不多10档。10档吼，这10档以来求讲伊不孕啦，还是讲性功能较障碍的，来找你的这个人数有加较济无？哦，我感觉是愈来愈济哦。因为主要吼，我伫我诊所啦吼，我主要是看男性的较济。男性。嘿，对，我有特别就是收一些比较偏男性不孕的患者，那因就分2类啦，一种就是讲性功能的问题，一种就是讲伊去医院检查发现讲伊的精子是有问题，上虚。嘿，对，活动力无好啦，还是讲形态不好啦，还是讲数量伤少，就会来找中医来做调理。王医师，你感觉他都分析的这寡因素是毋是恁认定的？对，就是这几种。对，因为其实这些因素，你若是换做咱汉医的话来讲啦吼，其实足侪是所谓的湿热，像湿热，湿热，对，像即马食的物件，拢较油、较甜，重口味，还是讲那个热量较悬，这对应在我们中医来讲，就是一个湿气甲热气。这湿气、热气，其实伫身体内底咧，互你循环会较歹，互你迄精子的生成会受到影响。还会有一些发炎的状况。像现在很多人精子的精液的状况不好，其实是射护腺的发炎的问题很多。年轻人现在这个慢性射护腺发炎，愈来愈多，因为可能是因为饮食习惯的关系啦。小等咱一摆来看，营养素底下咱来倒餐，但是特别请陈律师来讲，唔是要来请陈律师来讲这，主要他都有讲到一寡法律问题哦。因为这摆我看讲吼，这个修法的草案顶头有写，讲会纳入血缘人质权陈律师，你甲大家讲，什么叫血缘人质权？伊讲这是毋是来降低男性的关键的意愿？就是讲，不是讲我做好心，结果后来要来甲你认做老爸，敢有这种可能性？还是讲我误读啊？这个问题其实法律伊的制定，他伊的精神是讲，就是你的子女利益是出发点这样子，但是伊不是讲把所有的资讯都揭露，而且这个血缘的认知权的意思是从小孩的理解来出发，但他可以要到的东西是在他未成年之前，也当在也国籍、血缘也就是那个捐精人的国籍。然后血型、身高这种的，那如果是其他东西，就是其他项目更进一步的，没有在这里面。但是如果他成年之后他想要知道，他可以去就是那个我跟我们的体系里面去申请。但是如果说这个捐精者不同意的话，是主管机关来决定说，那这个东西有没有可能可以提供？那还有另外一个例外，就是说，可以提供资料或联络的方式，是因为有涉及到了遗传性疾病，或者是有器官捐赠这种，就是它其实有限定一定的范围，来让就是这个小孩去知道他的血缘这件事情。不是讲无张无题就要知影这相关的。对，伊袂安尼做啊，法律嘛不是安尼规定，而且其实这个规定里面，它的做法里面它都有这个把关，所以而且一开始的时候，我们的法律的规定讲，如果是捐精者，他跟这个小孩之间是没有这个亲子关系的。这个亲子关系，你安怎？你来如就是袂使认做老爸，嘛无继承权。是，无亲子关系的，无后面亲属，后面这个继承权，没来抚养，还拢没。所以你不会有抚养义务，你也不会有什么衍生的亲子关系的法律责任拢无。但是就算讲安尼，伊会感觉讲。我是做好心啊，用后佫来这有诶无诶代志啊，刷刷去我袂。
敢会安尼？这我感觉大家也无清楚的时阵，可能会安尼想。但是咱也想清楚，我拄则讲的，就是讲你袂含即个囡仔有直接的接触。你敢有会譬如说以生病、遗传疾病的时候，或者是说有器官捐赠的需要的时候，他会透过对，他会透过就是中间的那个主管机关来处理。但是你也无想要找伊，还是讲你无想要成年之后他想要知道，我有一吹，对，这都是还是都是对，都是还有把关的。就我想要来请教詹医师的，詹医生，你做过敢有产生过这种类似的纠纷啊？其实在台湾的法律呢，我们是匿名，就说受赠的跟捐赠的互相不这样子。但是在北欧某些国家，它是可以，他18岁子女有认知，他知道生父是谁，所以这有点不太一样。那各有利弊啦，因为你想想看，假如说你要本来善意的第三者，你的捐精，对不对？要突然间18年后，突然多2个小孩，对，这个会很多的纠。那万一你又变成亡国贱，哇，那很多小孩来认祖归宗，要争财产，那很复杂哦。所以这个就看怎么。那台湾我是觉得不错了，因为台湾只能1拜怀孕，1拜活产就没有了，你不会生很多个。你像那个美国、荷兰就捐100个、200个，哇，满街都是他的小孩，这个不可以。台湾就是1拜，不管是捐卵捐精，1拜活产生了没了，因为你捐了你在那卫生署啊，国健他有对有觉得说你一次活产你得爱去注销啊，这类已经季节往来户啊，对不对？不能再捐第二次。过来啊！你不能说台大验捐，对，我不能又在荣总监，又是在马街，哇，那不得了。对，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很好，但是这个认知权，我觉得这个就见仁见智了哈，因为他要知道，刚刚律师讲了，假如说他要器官捐赠啊，他一定要生父啦什么，他的 HLA 血最高品嘛，接近说你要捐这个器官捐赠啦，或者什么化疗，这个捐骨髓啦，这些都比较较容易嘛。我想这个你敢有赞成？我觉得可能你尽量不要知道，好像它的副作用比较少一点。这样是可以 debate 的，可以讨论，可以。那就是你有赞成无？这听起来。我感觉人会对咱家己的出身好奇啦，而且这也涉及到说孩子他就是你的溯源嘛，就是讲那譬如说咱在认同的地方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依照我感觉法律安尼定，有一部分其实有考量我们现在台湾人的思考。咱的思想，所以我家己是感觉讲，在这个有限度的范围，咱来试行看，应该是比较可行的。这有影啦吼，就是细汉时候，阮老母甲我讲，你石头坑逼出来，我就随着目屎就淋落来啦。我哪安尼哦，我姐姐拢妈妈生啊，我唔是安尼。除非捐精者同意，他一开始讲我同意18年后我揭露我的身份，那没有你，我想就对啊，因为刚刚我有讲了，就是讲除了我讲的那个国籍啊、血缘这一些以外，其他的如果你想要知影，你爱当然你成年，而且成年了，你是提出申请了，你爱捐精者也要有同意。才当，所以其实这有层层的把关啊。我是感觉这捐精的人到迄阵时会变做咧连续剧，心内有真困扰，讲是买也卖，敢袂安尼？这是有可能的啊，但是我感觉这就是好。法律高下，伊有权利来讲卖还是卖。我可能也许我电影看伤济啦，吼，但是这应该是人性的一部分嘛。但是搁较安讲哦，强国必先强政啦。我还是要来问，今日特别安排啊，营养师吼，李老师，这到底吼，即摆这个环境是安尼？啊，病食敢有效？我小安才来问，看你讲来食啥物，来问詹医师还是来王医师吼？看这食啥物较有效？啊，有啥物见解来？有，头先有讲过吼，就是即马，咱即马的统计就是讲吼，咱即马肥的人愈来愈侪，已经超过一半，51%。肥胖无就是过重吼。啊，你收肥呢，你身体拢会慢性发炎。慢性的发炎，啊，这种发炎的，唔知是互你
感觉较无爽快啊，无就是有一些慢性的病，嘛会影响到你想要生囝这个项代志。好，所以才有整理一些吼，还是讲你真正想要关经啦，无就是你想要生 baby 啊，查甫人无就是查某人，你会使较补充的一寡啦营养的物件。该咱摇90度哈。安尼吗？哎，好，我镜头小看一下。安尼好哎，好，第一个咧就是 Q10。Q10 咱进前拢知影哦，亲像互咱的心脏啊较有力啦，心血管较好。但是其实咧，这 Q10 呢，伊嘛是咱精子的最强的护盾哦，伊会使帮精子抗氧化，互伊较健康安尼吼。啊，过来咧，查甫人咱拢知影食番茄嘛 ，tomato 吼，这茄红素其实嘛是对咱的射护腺啊，无就是对咱的就是泌尿系统是足好的，所以这两个是真好。佮有即个左旋肉碱啊，这个物件咧，你可能有你运动的人，你有听过？这个物件菜市仔买会到吗？这个物件菜市仔无，但是伊有萃取出来保健食品。就药房有啦。对，药房会使买到吼，伊嘛是伫牛肉、羊肉内底有的一个成分吼，啊，伊会使互咱的代谢，就是精子的迄个代谢较好。佮较来咧，就是咱这，就是定听到的，爱食迄啥物生蚝啊、蚵啊、海鲜啊，就是咱的锌呐。哈，对，就是锌，我嘛袂晓讲。辛苦的锌，金字部嘛。金字部，对。啊，这个锌呢，伊就是咱细胞里分裂的时阵，伊很重要的一个元素。好，所以这个锌对男性很重要。啊，若是迄个已经变做药丸啊的锌，安尼会使？嘛是 OK， 因为有当时啊，有的人伊也无住伫海边，无就是伊无去煮饭，伊可能较少食到这种物件，所以嘛是 OK 的。啊，佮有一个咧，就是这叶酸，叶酸做侪人拢知影是要准备怀孕的妈妈，你准备的时阵你就会使补充，但是其实叶酸对男性嘛是最重要的。啊，这种物件嘛，菜市仔买无？叶酸的话，就是较深绿色的蔬菜，什么菠菜啊，迄菜较多。但是有的人伊也是体质吼，伊有身体无法度把这叶酸转换到就是活性的状态，好，你会使嘛是买迄药房的迄种直接补充。对，所以其实参像曾医师的医院内底，应该拢有营养师，拢会建议爸爸妈妈，你也是要准备的时阵，你拢会使补充这。所以咱会当甲这张规矩，来这 A、B、C 到家己拢会列出来，啊，就一工安尼食。曾医师，安尼够有好？安尼够有好？其实刚刚什么叫老化？氧化就是老化，所以我们从出生的第一天开始就老化，所以你要抗老化，因为精子为什么不好，就是开始老化嘛。所以刚刚讲这抗氧化的东西，包括讲锌啦、硒啦，那还有一个我觉得非常重要，蓝莓类都很多的抗氧化剂。所以你吃很多我就刚刚讲什么茄红素啦、Q10，这些抗氧化剂，就是让避免这些减糖老化，这是非常的重要，可以好。啊，这老化是意思，不是人变老，是你身体变老。都一样，因为立腺体开始就呼吸开始产生很多自由基都会让你的细胞老化。所以我刚刚讲，你不老化就把它冰起来，负零下180度，你看它冰河期的什么像1万年前还是很新鲜，但是你一呼吸，我们婴儿呱呱的呼吸就是开始老化，已经往死亡，精子也是一样，对，开始老化了，希望开始。对，所以这些抗氧剂至少可以 maintain， 但不会说你就是不老，至少维持让它不要那么快 decay。啊，但是我回头问教育老师，啊，这就要食较偌济？每工来这量，这个量要食到偌济？其实嘛有，就是一寡啦研究啦，伊有做过实验吼，加的有互咱就是统计，网络顶头拢查。对，就是 Q10的话，你会使补充100到300毫克，你也是有直接食迄保养品的话，吼，你就会看。啉果汁安尼。通常是有啊。对，歹食袂使。对，啊，佮有锌嘛是15到30的毫克，啊，佮有一个最重要，其实我是就建议就是 Omega 啦，就是咱常听到的。就不是手表啊，不是，就是 Omega 3，就是不饱和的脂肪酸。啊，迄种物件菜市仔是要买啥？有鱼啊。
就一种鱼啊是 CP 值上悬的。什么鱼啊？花灰。花灰哦。对。哦，菜篮蚵咧卖迄种花灰啊。对，花灰就是青鱼啦，好，国语叫做青鱼，好，无就是鲑鱼、秋刀鱼、沙巴鱼刀，这拢真济。这唔是介贵的鱼啊。嘿，对，但是有人就是较慎重的话，伊就会讲啊，我哪会知影我买来的这个花灰，伊当有重金属残留在内底。啊，这要安怎？嘿啊，所以你也是真正就慎重的话，你就是会使选。这外口已经做好的鱼油，通常啦，有良心的厂商，伊拢去检验过，伊会去检验过，讲内底当有塑化剂，当有环境荷尔蒙，当有重金属，啊，你就爱选迄无的，你就会看检验报告。张医师，很重要。那这刚刚讲哦，这油很重要，像那个橄榄油，因为它很多不饱和脂肪酸，这个物件会把那个自由基啊，把它吸附，就会爆起来。爆起来，所以你看。我们假如去吃那个那个麦当劳啦，我们上面 French fries 一直炸哦，那个油都是饱和脂肪酸，其实对身体是不好。所以你看老外从小吃到大，他皮肤那18岁就已经老焦，对，所以这个都不是太好。油很重，刚刚不饱和脂肪酸很重的抗氧化的一个。橄榄油迄种。橄榄油 best， 贵啊。哦，啊那就有橄榄油以之外，啊，还有其他的这个油会通我来。替代，譬如讲苦地油这种物件，真好真好，就是足侪人伊感觉橄榄油吼，伊可能有一个味，那个橄榄多酚的味，啊，你就会在选台湾的橄榄油，就是苦地油，因为伊内底就是 omega 9足侪，伊就是抗氧化足好的油。酒比沙比起来是较厉害还是较安全？拢抗氧化，拢真好啦，好。但是咱普通人吼，你用的大豆沙拉油，那个就是 omega 6，好，那但是。即卖的人吼，omega 6就食伤济，所以身体吼的发现的 omega 6伤济吼，就会比较容易朝向氧化啊，就是的方向，老化的方向去行。哦，这真好记，369。嘿，啊，你就爱选3和9的。哦，就是369啊，6就在中央嘛，吼，啊就两边安尼吼，3甲9。对，伊是个跷跷板。哦，就安尼来记吼。对。但是我的好奇是讲。咱中医医师、咱汉医师是安怎来看饮食的？这就要准备偌久？比如讲，我若本地我这较懒的，哦，啊，我要来准备，要来怀孕，要来做，要来找詹医师，啊，我就要辅助伊，讲袂使，你都要练3年4个月才有通出来，还是讲这好歹理论？其实讲咱不管是在调精子啦吼，还是讲调卵子。那因为我们这个它有一个生长时间，差不多就是2个月至3个月，一个精子到成熟，出来到成熟，一个卵到循环啦哈，嘿，差不多有一个循环，差不多就是2个月至3个月，所以咱就是常常跟咱别人讲，咱调养就是你食这中药，还是讲食这食品，调养，差不多3个月了后，你这卵，你的卵甲你的精子，伊的状况是较好的。比你即马较好，所以差不多，咱就是调养差不多2-3个月，咱就会当来开始准备怀孕这件事情，看你是要自然怀孕，还是你要做人工生殖，拢会使安尼。徛在汉医的这个立场，以恁的这个见解讲湿，甲这个，咱讲湿甲热吼，这2项，迄一寡食物要食的物件，还是讲加一寡中药来补。才有通来达成甲湿、甲热、甲排毒嘅。嘿，对，就是因为食物件，这是平常时就爱食的嘛，这治日常保健啊。但是即马若是你去检验真正有问题啊，咱就是爱用药啊来处理，安尼较紧。所以你若是有食中药的需求啦咱就是建议你来中医诊所来互医生赞美把脉诊断一下开一个清湿热的药互你。像咱中药常常用的一些方剂啦就龙胆泻肝汤八正散这东西排湿热的这对今嘛有是一类人很多男性身体肥胖发炎很厉害饮食都很不正常，外食都油腻高糖就可以用这些清湿热的中药另外就是我们也可以建议你做一些居家的调理。
居家的话，我最建议的排湿气的哈，其实是四神汤。四神汤，嘿，四神汤，嘿，这做好了，它排湿气，而且它的性味。风助水流动，气助血流通，四物加四菌。不，嘿，不是四，它不是四物汤，也不是四菌，嘿，它的药性哈比较平和，它不会像四物四君子比较热。较热，嘿，它比较平和，有轻微的补气，又有四神汤就真简单啊，药铺啊，夹一个就有啊。对，所以这个很好取得啊。又不会吃了又不会上火。市面上有迄个磨做粉的素型的磨做粉，会使啊，会使吗？嘛是会使啊。做做咧泡，敢若泡牛奶安尼咧啉。系啊，嘛是会使，但是我是建议讲，你着食素心汤啊，内底有那个排骨，还可以补充蛋白质，安尼袂歹啊。哦，我说还有一种讲拍盆子，中汉医内面讲拍盆子覆盆子啊。覆盆子，嘿。哦，讲这个后期，这个女性啊、男性的下八卦。这敢有出一说，因为我刚刚都是提除湿气这件事，其实你爱对生殖起到最好的效果，除了这个以外，最大的就是补肾、补心，补心这就是中医。一个人来买药草来食，但是你补心爱分清楚，你是要补什么？哎呦，咱补肾分肾阴还是肾阳，迄无共。咱中医爱想要拢甲每一个代志分做阴甲阳，对。阴就是有形的物件，像水啦、形体啦、器官的实质本身，这个叫阴。阳就是气、能量、无形的，所以你得爱来和中医师看讲你是阴虚还是阳虚？所以咱执袂才知。对，因为你若是食唔对会有其他问题跑出来。这不无解救到颠倒产生新的问题。对，所以你头拄仔讲的覆盆子，比较偏补肾阴的部分，但是说，因为覆盆子它的性味很平和啦，它平和的话，所以其实哪一种体质吃都还好。对，还好，都还好。但是有一些中药它就比较特别的，性味比较强烈一点，迄就无法度家己学白补啊。对。刷来这个法律问题也是要请陈医师来看就真侪人我想讲这台湾那是台湾的观众者用后，佫有发生这有诶无？规期来外国来就，是，来外国生，来外国就，外国供应充足，佫品质好，选择佫济，而且以后佫无代志，都无牵家老奶，好似互你茫茫人海拢找无人，这敢有问题啊？跨海去求证。咪算作去西方出境咯。去其他国家的跨国部分啊，当然你得爱想到讲，咱拄则讨论的问题，每个国家伊拢有无共款的规定嘛？是呢。对啊，无共款的规定了，伊就有无共款的结果嘛。而且就是你去拿精子的时候，都开始你要去医疗行为，你一定会有一个契约嘛。那你去那个国家，你看懂还契约吗？你有办法分辨吗？而且去哪个国家？因为有钱的人就去可能最进步，或者是可能他知道他可以甚至请律师帮他看那个合约。但没有钱的人怎么办？没有钱的人他可能去，譬如说乌克兰，之前也有听说过，然后去泰国，那个法律的状况，你可能也没有办法请律师帮你看。那你的基础点，你就是可能对你去医疗，因为这个是一个医疗过程嘛。你签什么？你敢知影？你法律安那规定？你敢知影？你敢知影？就是捐精者他跟孩子的一个关系是什么？是讲咱拄则讲的血缘知情权的部分，在每个国家伊都无共款啊。而且你后盖你会当去就是讲囡仔会当去找伊的生父就是捐精者呗。这个每个国家真的都不一样。如果说你自己没足够的资源去做这些事情的评估，你就是只是去生一个小孩，后面的事情留在后面来处理啊。所以这个我个人看起来就是无赞成，不是讲无赞成，我感觉风险是真悬啊。而且这件代志就是会变就是讲。有钱的人，
伊有选择的权利嘛，佮伊有资源可以帮伊去筛选这个风险。无钱的人，他就没有这个资源啊，这是做现实的。那所以其实我在看这个的时候，我也感觉讲，如果我们回来看台湾，我自己的去就支持这个人工生殖法修法，很主要原因是说，我们台湾的问题，咱家己来改管嘛。咱家己如果真的有这个需要，对啊，而且我们看到做侪人去报考生囡仔有产生问题啊，而且就是讲咱袂当伊也，譬如说伊也伫落后国家发生的时候，他也只能用当地的法律去解决啊。这不是咱台湾的律师会当帮忙，不是咱台湾建会当帮忙的呀。所以这个问题就变成是黑市问题，或者是说流到了其他的异国问题了。那我感觉咱不是解决问题的方法。我知影足侪人对于讲哦，这个法案推出来，大家都会有正反的意见，大家会有不同担心。但是我感觉这是真好的一种讨论对，但是咱的讨论卖讲哦，咱就是无好，咱买做，还是讲哦，这样呢真好，咱紧做，咱应该是把问题拢摊出来，啊，大家感觉安那当解决是，就是说可以把这个法案真的是一步一步往上推，因为那现实上是有需求的。对，我觉得要回到这件事情来思考这个代志啦。啊，那徛在律师的这立场，以今嘛来讲，尤其咱这个新的修法吼，会扩大至离婚的女性，啊，女同性的配偶，这两项吼。是。未婚的女性啊，有的时大人讲，啊，你我找伊啦，你未结婚，啊，你家己要生囝，啊，这是什么？咱的这个法律的见解是啥物？还是讲，无啊？每一个人生而为人，你就有这个权利，你有这个权利，通去追求家己认定的幸福。咱是安怎来看待这个修法？其实咱台湾，咱即马是就是我讲婚姻自由嘛，其实咱的生育嘛是自由，只是你没有。就是这个法案没有过之前，你是北当有人工生殖法，未婚的人或者是你单身人不能有嘛。但是如果我们来看，其实观念一直在改变啦。以前离婚率有这么高吗？以前就是单亲的人有这么多吗？但是社会在走嘛，你不能说这个变化一定是错的或是对的，因为其实我们现在至少我自己就一样是单身，但你要评价公我过了不好吗？不是啊。就是说，其实我觉得应该是赋予大家人家己去选择的权利，而且咱应该是国家的做法，应该是和每一个人在伊选择的后果，咱去对，而且咱协助他去认知这件事情。那如果有什么事情，国家一起来帮助你啊。就是我是真的认知到说，像现在孩子。单亲的家庭大概是占，譬如说学校来的，都是1半以上。那我们要说他是问题孩子吗？那唔对嘛。你现在就是讲，这不是说我觉得一点爱变这公弄单亲啊，而是如果我们真的去想讲这个问题，它不是一个问题啊。问题是讲你用什么方式去看这个问题，而且安怎去教育，安怎去形成咱社会去尊重每个人伊家己的选择啊。我感觉安尼是较健康的。除非伊已经先入为主讲啊，这敢若这个 single parent 就是真歹代志，而且造成了社会困扰。事实上，实证研究顶头并无这种研究啊，嘛无这种论证嘛，所以咱就必须要面对这个现实。另外一种现实，他都张医师就讲啊。即摆现主时就这个趋势，看到这张表啊，心就凉一半。哇，每年陈叔，你讲每年要减50万，每cc精虫50万，10年就500万。500万，对。哇，20年减1000万。真正吼，我有特别请咱家辉老师吼来准备讲，若是查甫囡仔，若是要做这种准备，爱平常时饮食要注意什么？女性爱注意什么？咱来看卖。对。女性的话咧，就是嘛是头段有讲到的 Q10， 吼，这个物件嘛是会使做伙补，所以也是就是爸爸准爸爸准妈妈恁的，会使就是一起啊。搁有一个咧叫做肌醇啊，其实咧女性的有，也是你有
参像我大学的时阵，我就有发现吼，就是我的痘痘条啊，就是生足济，我就感觉足奇怪，我就去看北医的，就是中医，迄个中医医师伊原本是妇产科医生，伊就讲吼，我甲你把脉了后，我感觉你应该要去看妇产科，我就去看妇产科，我就去照迄超音波，结果咧，我就发现我有迄多囊性卵巢，就是咱俗称的 PCOS。哦，嘿，就是咱的卵巢的原本应该是一个，其实是发伫条仔子顶头。嘿，无就是有人伊就会直肥哦，亲像进前迄艺人小珍，哈，嘿，就是伊直变肥，唔知影是安怎，伊就是多囊性卵巢吼。啊，了后咧，我就是慢慢啊，透过运动啊，无就是食较好的物件，慢慢把伊调整过来吼。所以咧，迄个时阵我就有发现，也是有多囊性查某女性吼，伊较歹生囡仔。较不好受孕，吼啊，有研究的发现哦，补充这个肌醇这个物件，这肌醇是多两字，咱讲互观众朋友。好，肌是鸡肉肌肉的肌，啊醇的是醇。幼儿病爱迄个醇吼，嘿，对，这个胆固醇的肌醇，醇啊。嘿，对，你也是要补充这个物件的话吼，其实就是直接买迄营养品啦。哦，迄我俩最爱去食鸡吧。啊不，无共款，对，好，啊，搁有咧，就是爱晒太阳，维生素 D， 因为即摆的查某人吼，就惊会变黑啊，或者是无好看啊，对，每一个人都安尼，就是全部都照在，对，但是呢，维生素 D 嘛，也使帮助你着床的成功的几率较好。好啊，活性叶酸这个考到都有讲过吼，就是叶酸这个物件是你要准备怀孕进前，你就一定爱补充，因为这是咱 baby 啊，伊哩神经发育很重要的一个营养素啊。最后一个就是 omega 3，好，就是考到讲的鱼油、好的鱼啊，好，就是爱食起来。啊，搁有一个最重要，考到有讲到橄榄油嘛，其实生活的食物件食食啦，好，就是足建议地中海饮食。好，其实地中海饮食就是上健康，预防大脑失智。地中海饮食，对。我想讲啊，我台湾人我要食地中海，啊是要安怎食？你会使食台湾版本的地中海，安怎食咧？就是第一个，就是你的菜，你的水果，好菜一天上少爱食1碗半的菜，大家拢有1碗半，就是饭碗的这种1碗半。啊，水果爱食2个宽头母。但是真正足侪人拢无你食呢。哦，就有影，我水果食无遐济，台湾的水果实在太甜啊，食袂落去。但是口头有讲到啊，这水果内底就有足侪的抗氧化的多酚类啊，和莓果类啊，不同的伫内底吼。啊来咧，咱的饭就卖食白米饭，爱食啥物？糙米饭。糙米啊、黑米啊、石谷米啊，这种就较好。好，啊来，你爱食好的蛋白质，莫讲逐顿拢是食炸炸鸡，迄内底就滴滴的很多自由基里内底，你着食较好的，亲像一块肉，莫食加工的，爱食实肉安尼，好，莫食收肥的，好，爱食白肉优于红肉，白肉优于红肉，啊，海产搁有锌，这种就较好。地中海饮食嘛，就强调的是讲食鱼啊、海产啊，食较济，啊，莫食亲像猪肉啊、牛肉这种红肉，食较少安尼。搁有一个最重要的吼，就是啥物物件爱食真正就少，就是这加工的啦，就是这甜点啦。因为即摆的人拢讲吼，我的肥吼是因为我食伤济饭。其实我甲伊讲，你的肥绝对毋是因为你食伤济饭，绝对是因为白米饭的错。对，你看咱台湾的农民呢，拢要靠呢，因为台湾的那个稻米啊，拢无人要食，对，产量吼啊，台湾人都无爱食。但是愈来愈肥啊，是安怎？是因为咱食伤济迄洋芋片啊、炸的啦，嘿啊，无就是什么 Lady M 蛋糕啊，这种下午茶、手摇饮这种，再是就伤害身体。这看起来，这唔那是想要生囝的人爱注意，这其实就是一般人平常时就要注意的代志。对，你安尼食，你就会真正
较健康，啊，较健康你就袂肥，你也袂肥，你就袂慢性发炎，你的精子、你的卵子一定就较健康啊。哦，所以肥是一切罪恶的这个源头。肥胖本身就是发炎。对。那刚刚中医师有提哈，就固肾，因为肾比较重要。那男性，因为肾脏邮寄了哈，电管我觉得叫肾上腺，它会产生很多男性荷尔蒙。哦，所以你男性荷尔蒙不好的话，你的精子就往下掉。那刚刚我们的营养师有讲，这个叫做多囊性卵巢，它的东西，它会产生在女性产生男性荷尔蒙，是对卵巢反而是副作用。所以男性荷尔蒙对男生的精子是好的，所以你那个为什么长痘痘？它个卵巢产生很多男性荷尔蒙，就长痘痘，所以有时候不排卵也会造成不孕哈。所以刚好是一个颠倒。那刚刚我也是回应，就是我们的律师哈，就是其实按照这个日内瓦人权的宣言哈，在1960年，生育是基本的人权。你别再说制造一个法律哈，然后告诉说啊，单身女性不能生小孩啊，同婚，我们同婚法都过了，我们19那亚洲头一个啦，我们第一个对不对？那你让我结婚，我就有 right， 我有权管理我被生囡啊，所以应该让这个过，对不对？让这些单身啊，那个特别咱台湾基本上少数化还厉害，一年10年前20万的 baby， 今嘛剩10万呢，减一半，去年107000。10年前是20万的 baby， 这个，所以这样的话，台湾搁在20年后都没年轻人，没人缴税，这国家没有竞争力啊！你要年轻人工作什么，这个国家才会那个啦。所以以这样的话，一年减700万哦，因为一年减10万，10年减700万的人口，台湾2300万，一年减700万，哇，这个是非常重要。台湾今年1月1号开始，咱就进入超高龄的社会，生小孩少一半，死亡。已经生不如死了，就是死亡的比多。一定我给你请教你，大家给你纠正的，你有看讲，就算讲你啊妙手回春，嘛是有无所不至，无法度创到，因为这真正敢若好运的丢时钟，歹运的丢灵验啊。对，嘛是有啊。40岁以前要怀孕都容易，用人工生殖。40或42岁，还算容易，但是超过43就开始有困难。所以有时候他不一定就能够成功。这时候我们还有最后一个法宝，就是借精或借卵。台湾是允许，对不对？看少年的这捐卵，他都差不多20几岁啊，这个都很容易就怀。假如说重重危机，无子西瓜捐精子也是可以。嘛是有得救啊，只要你有心，对，有想要生，还是可以，都有方法的。但是最后一个法宝，这是较辛苦啊，这不是最初，你说这你都试过了，没有办法。还有这一种，所以对张医师来讲，年龄对你来讲是上大的条件。对女性来说，男生比较较无差，还不差。男性个别的差异较多咯。对，你说一个30岁、40岁，应该没什么差。我们的郭台铭先生快70岁，不生很多。说男生年纪不是问题，女生讲，反正就这我们那个女生50岁更年期就没有卵了，不排卵就毕业了，这个卵巢就结束了。这就是生理性的这个限制嘛。咱汉医安怎来看？年龄敢是真大的因素。对啊，但是嘛是对女性来讲啦，男性其实主要的影响因素，我觉得还是生活习惯。还有现代人，我觉得刚刚我们还有一个东西没有提到，就是现代人久坐没有运动这件事情。好，这个影响也很大。那这个我普遍在我们中医看到的男性呢，有些是比较属于，就是我刚刚讲，他比较是属于肾气不足或肾阳不足的心较虚的人这种人你可以看他的形态，他可能就是整个人精气神不好没什么精神讲话有气无力你问他有没有在运动，没有常常熬夜轮班整天都工作，压力很大。这种人10个9个半应该精子的状况都不好。你讲讲温经过北大家都温落去，但这就是现代社会造成的一个很普遍的现象。大家因为忙工作，那工作压力大，然后没有时间运动，这是整个社会风气需要调整改变的。因为这运动很重要，是因为对男性来讲你若是有足够的运动，尤其是练肌肉，增加肌肉量。提高你身体对男性睾固酮它的反应，
睾固酮它对我们精子生成很重要，对，所以要精子健康的话，男性一定要去运动。那特别会建议是去做一些增加肌肉的，例如说重训然后这类的运动。其实这个对女性运动也很重要。那女性的运动其实是它可以有效改善她整个骨盆腔，包含子宫这附近卵巢那边的血液循环。那加强整个核心的肌肉力量，对于她怀孕生产其实都会有帮助。所以我觉得我们在临床上看到，很多比较气虚的、体弱的，反而我们除了吃中药调用假药调用还要鼓励他多去运动这样子。讲起来拢同款的吼，差不多。晒日头运动生活正常，你才有这个基本的基础啦，才来食补。但是这法律上的这个支持嘛真重要。而且他拄一开始咱就一项要来问陈律师吼，你看你观察社会对8000调到10000字，这有诱因吗？这是讲加减啦，无所不至啦，加4000块，看大家较乐意来乐观，还是讲其实这无效，这公职做超下部应该是做别项安怎？是我看应该不是钱的问题，我感觉是应该爱下咱社会上一般可以捐精的人，知影讲咱法案是做什么款，有什么未来会面对到，或者是说有可能会安怎规定。你大概知影，大概才有一个正确的认知，讲我要做这个项代志，我的风险是啥物，是我袂个外，我要安怎去选择？对，应该是让把这些知识，是讲咱的法律的，就是讲咱的知道，咱到底是要安怎行这件代志，咱想办法去甲社会人讲，应该是我感觉政府应该是甲钱。是爱开这个所在啦，跟社会沟通的这个对，而且你应该是有方法的嘛，因为你不是讲我做个广告嘛，应该是说，他可以哪里接触到这些资讯，想办法，你这所在还怎样呢？那如果大家因为拄则主持人可能条案咧讲了，你应该感觉讲，其实他所谓的血缘之情，伊不是。包山包海嘛，就还好啊。范围就其实做小范围，这样咱得知影讲那我做这件事，那有什么结果嘛？我觉得这样是才会有帮助咱的捐精者的意愿去提高啦。对，真的不是我觉得台湾社会已经不是2-3千块的问题了，对。就加4000块，但就平常是无钱去捐血，大家就真的捐啊。捐迄精对伊来讲。跟我们这个诱因，我就真怀疑啦。对啊，因为像现在捐血已经变成了是说台湾某一些健康族群，或者是他认为他也当付出的方法了。那其实有没有可能，那以后咱的捐精者看待他捐精这件的行为，是跟捐血是一样，不是不可能。除非讲吼，捐精的人有通啊顺续。3位营养师王医师甲詹医师来联合会诊，来讲，互你看讲，你到底有健康到什么规级？大家就感觉有诱因的，加减知影一寡知识的。这个咱营养师吼，上后尾你甲咱讲一下吼，除了平常时食食以外，若困眠呢？除了王医师讲的这运动以外，困眠。还是讲平常时工作的时候，应该有啥物爱注意的？才有通你食懵食，结果食甲拢无去。好，我想要重述考多医师讲的运动这个代志。我毋是讲我大学的时阵有迄多囊性卵巢嘛？迄个时阵我记得吼，我就是食差不多2年的中医，佮有1年的西医。好，但是嘛是讲你这 miss 啊，有当时吧要来，有当时啊佫无爱来，吼。但是了后我就感觉我无想要佫要食药啊，我就开始改变我有开始去运动，结果运动了后，我的 miss 的就正常啊。我即马已经有生一个囝哦，已经5岁啊。迄个时阵我结婚了，嘛是足自然嘛，无讲。就认真的去讲要求子这项代志，所以我感觉运动真正足重要的。这亲身的例吼。对，我自身的经历，佫有一个就是考到讲食食运动，第3个就是你的困，你的睡眠，
吼，因为咱的我有查一寡啦资料啦，咱的男性的精子吼，伊是伫咱困的时阵是生成很重要的一个时间，吼啊，佮有咧咱困的时阵啊，会分泌生长激素。啊，就侪人感觉，生长激素我即马已经30几岁，我唔免佮生长。是啊，生长激素伫囡仔或是互因生大汉啊，生较健康，但是伫咱成年人吼是回春的一个很重要的激素，让我们身体做一个很大的修复。所以生长激素是伫11点开始上重要。主席咯。对，所以你什么时阵就爱开始困，10点就爱开始准备要困。好，11点的时阵，互伊你真正深层睡眠的时阵，伊较会生成最多，安尼就重要。哦，了解。好，感谢秀仪，谢谢。